现在是这样子的，是1代，是可以拆成2半的这种。然后呢，我们要把它换成2代的，看，这是1代的，上下，其实这也用起来蛮方便的。但是这个呢，就新的是有等离子发生器，所以的话它不会飞粉，所以我们要把它换掉，升级一下。好，第一步呢，把这拿下来，我们要把它，看旧的出粉口下来。螺丝放在这里，这个呢，我们要把它拆下来。OK， 看，往下一压，然后把它抽出来。OK， 这个挡板是在哪儿的啊？是这样的，你看，还蛮脏的，能看到吗？看有很多咖啡粉在这里。那我们现在把这个吸一下。这个地方，我觉得是能吸掉吗？还是要擦一下？看一下啊。哦 ，OK， 能看到吗？一碰就掉了，就是咖啡粉在上面。这块儿我们还需要吗？好吧，应该是要的。好，正好把它擦干净。好的，这个我们暂时放在一边。现在要做的是，我们摸一下螺丝在哪儿，在这儿。一会儿我们还要把它还原，所以这块不要扔了，先放旁边吧。